博士，我有酒窝，我爸爸也有，这是遗传的吗？脸上有没有酒窝？如果有酒窝，是两边都有呢，还是只有一边有？这些情形跟遗传有密切的关系。根据以往的研究，如果父母都有酒窝，那么生下来的儿女有1/4的机会有酒窝，也就是说，平均4个儿女当中有3个会有酒窝。刚才说的是父母双方都有酒窝，假如父母当中只有一个人有酒窝，那就会有一半的儿女有酒窝，也就是说，平均2个儿女当中有1个会有酒窝。照这样说，如果父母当中没有一个有酒窝，是不是儿女一定没有酒窝呢？也不是，根据统计，大概10个人之中有1个人是会有酒窝的。